什么玩意？什么玩意？鼠标不动就能通关的游戏，我还绝对没办法一次通关。呸！你怎么骂人呢？我这四肢健全，两个鼻子，一个眼睛啊，能过不了？不用动鼠标，他给狗狗都能过吧 ？OK， 游戏给我发来了。中文字义：别色小狗，左边一个告示牌，中间一条小狗，右边一个大炮，显而易见是要让这小狗安全到达对面。 OK， 开始。哎，不是，哦，我懂了，我懂了，这点完开始鼠标是一点都不能动，甚至你点完开始手一抖啊，这后面的大炮马上开火。说实话，对于我这种鼠标敏感体质的人啊，不太友好。这第一关点完开始，小狗就会一蹦一跳朝终点跑去，我们只需要全程不动即可过关。这第二关狗子走得更慢了，当然这显而易见对我来说根本不算挑战，直接过关。这第三关开始，屏幕中间跳出了一个弹窗广告，打住，不能动，如果一旦触碰鼠标想点击关闭，小狗就会再次被射杀，而且一旦游戏失败就必须从第一关重新开始。这第四关呢，小狗又开始两步一停顿，挑逗我们点击屏幕，你这不自寻死路吗？这第五关牌子在终点方向写着永恒的痛苦，但我不懂英文，所以小狗没有痛苦。到了第六关，小狗又改成叼着球啊，我依然平静，并不能让我触碰鼠标。这第七关，哎，反方向射出了一颗球，狗子呢朝反方向跑去，这时候不要动摇，随他去，等他捡回球到达终点就过关了。到了第八关，狗子变小了，右下角跳出了个跳过关卡的选项，我们依旧不管，让狗子跑到对面。这第九关开始游戏后，头顶出了个大铁锤，依旧选择无视。说实话，前面几关就纯纯消磨耐心，完全没有难度，但是到了第十关开始，这就有点狗了。点击屏幕它直接黑屏，不知道还真以为游戏出了什么问题。不过几十秒后，小狗又会重新出现在屏幕当中。但是真让我栽跟头的还是这第十二关，压的开始键给我耍滑头啊，点击开始它故意没反应，哎，引诱你点第二次，你这第二次一点直接开枪重开啊，真的狗。反而到后面几关没什么难度，这第十三关会在小狗移动前跳出倒计时，第十四关小狗会在半路突然睡着，然后梦中的小狗会带着它再次走完路程，第十五关小狗会越走越慢，越走越慢，让你越来越没有耐心，但是咱们依旧不能移动，稳住鼠标就能成功过关。整个游戏到通关所用的时间只有十分钟，有人可能觉得这游戏太无聊，但是这其实根本不算个游戏，这只是对在线游戏所做的测试实验。而且这个不要射杀小狗的游戏就是为了测试玩家面对什么都不做的游戏有多难。然而事实证明，确实不作为对于大多数玩家都是困难的，面对十分钟的流程游戏，很多玩家都失去耐心射杀了小狗。但是你们觉得自己能够挑战成功吗？好了，这是本期视频全部内容，非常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